我稍微讲解一下我们这个用 for 回圈的，我直接把我的这个程式码打开，我这边我改用这个模拟器的，看一下哈，可以，来这边有没有？这里有模拟器的哈，所以模拟器你也可以接，就是我们的 LED 点矩阵，那这边我把它改成真的。这里，像这样子，那我就 play 一下喽。我们来看看这样的感觉，先看一下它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这是正数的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要倒数怎么办？我们写程式，像这种重复的 BBB，我只是改变它不同的数字内容，我们会用这种东西叫做回圈。好，用这种东西叫回圈。我现在是一到十，所以如果我要倒数是十到一，十到一，那每隔多少？负一。其实这边你写一也可以啊，但是比较标准的数学是我们就是等于每做一次我就减一嘛，减一。好，就只要符合这个范围，我就会做哦，显示这个图片这个变数，因为变数是不是就从这里抓？好，抓到了就把它显示在这里。那就播放一个声音，那为什么要等待1秒钟？因为它做很快，电脑在跑回圈很快，等1秒钟不是要等它，是要等你。好，所以这样子有概念了，所以我现在倒数计时，我们就可以这样进行下去。各位，你有没有觉得我们礼拜二玩过门铃，对不对？先到你家，有没有用过救护车？对不对？用过救护车之后，是不是送到医院？有没有感觉？在医院常常会听到这个，有哈、哦。所以如果我把时间变短一点，0.5，排练一下，有没有觉得正在急救中？你应该知道，如果一长生。就完了 好，我们已经帮各位从家里送到医院了，OK 所以是不是生活里面有很多东西都是用声音表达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很好玩了，好，多留意一下生活里面的一些资讯，好，那这个呢，for 回圈就像这样，啊，接下来这个呢，这个我也顺便讲一下，用讲就好，就各位就不用做，也是 for 回圈。可是因为 Webduino 它的互动方式里面，我们刚刚那种方法是不是在这里显示而已，对不对？有那个倒数的数字嘛？那我们用的蜂鸣器，请问可不可以播放歌曲，像 MP3 那样子？不行，对不对？没办法，它只能播单音而已。所以如果你希望播歌曲，甚至播影片，怎么办？Webduino 有支援一个互动方式叫 YouTube。所以你可以看到我这边，我一样拿模拟器的版本，好不好？好，这样各位会听得比较清楚。好，在这边一样把我的号码弄进去。来，你看它的互动方式，所以模拟器也可以玩哦。模拟器这里有没有一个互动方式叫 YouTube？点下去，哎，哦，还有吓一跳，怎么会跑遥控器？好，拉开。里面是空的，但是没关系，程式码我先说明一下。来，你看，在这边，首先就是一样都连线，有没有个载入 YouTube 模组？就是在左手边互动方式里面的 YouTube，它可以做几个部分，一个就是载入单一影片，第二个也可以载入播放清单。所以如果你需要一次播比较多首的，就用播放清单。好，第二个。有没有影片的播放或停止暂停，在这边，那音量啊、播放速度啊，你要前往第几秒，是不是这里都有？哎，就是像这样子，所以你要先找到你要播放的那一首曲子的那个 YouTube 网址，好，好，找到之后，我就可以把它在它开始的时候就先叫它
载入我要播放的那一首歌，但是呢，它的这个积木预设载进来之后是马上就播。我希望先做完倒数嘛，比如说我们要开生日 party 啊，还是那个过年倒数，是不是要倒数完才能够唱歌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先让它暂停。但是当然各位要知道，暂停跟停止差在哪里？暂停是我待会可以继续从暂停的地方是继续播下去，可是如果是按停止，下次播就从头播嘛，所以这个是很大的不一样。好，那接下来就开始，是不是倒数？对，倒数完了，等超过五之后就达到我的条件了，我就开始播放。而且如果你的影片不是从第一开始就播的，我可以直接指定我到第几秒再播，因为我通常要找什么，就是影片马上时间到就播下去的那个高潮点嘛，你不会有前奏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像这样，好，那我就用倒数的啦，五到一，好，每格负一 ，OK， 那我现在把这个画面打开，播下去，有没有这里倒数，对不对？然后影片是不是进来了？这个要找你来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我会耶，这个最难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有运动效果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也可以这样玩啊。哎，好，停，这样，你要不要来玩一次？就是你，不用看别人。有兴趣吗？啊？还好。还好，那就表示有意愿哦。来来来来，你要来玩一下吗？好了好了好了好，反正这样你就知道了。我都想一些有的没的，有没有？那你当然在手机上可不可以用？可以吧？所以有些东西不见得说一定要用它那个，就是我们手上那个啦，那只是一种方法。好，这种方法，好，你可以去结合更多不同的元素去把它呈现出来。OK。